那台车卡的原因就是这个飞轮和这个链盘它不在一条线上，它就会转着就卡掉，看看卡顿就有一齿它会卡啊。然后后面呢，我们来调节，后面是调节的这个方法。先把这2颗螺丝，先把电机旁边这颗跟这颗螺丝给它松掉，这边也给它松掉。松掉之后，我们来摆正这个轮子，摆正这个轮子。摆正这个轮子，然后给这个飞轮跟这个链盘在一条线上。在一条线上之后，先把轮子摆正，摆正之后，我们再来看这个飞轮跟这个链盘是不是在一条线上，然后转一下，还有没有出现卡顿的声音。现在就摆正过来，摆正过来就没有这个卡顿的声音了。没有这个卡顿的声音之后，我们再固定，用手就是说打螺丝的时候，这个会跑偏，用手来给它固定住。先打上的时候，先打链条这一边，然后再打这边，再回过来加紧。现在这个卡顿的声音就没有了。现在它是在一条线上。